使用耳机的朋友，应该多多少少会跟我遇到相同的问题。耳机放在背包里，还是口袋里，还是袋子里？当你再次要拿出来使用它的时候，很奇怪，它自然就卷成了一个很奇怪的乱七八糟的一团。那耳机的材质你也知道，又很难拆。当你拆开的时候，想听耳机的性质早就已经没了。那从问题中找解决的方法，这一向是我的习惯了，所以我也研究了很久，找出了耳机非常方便的收纳方式。不管你要收纳还是要拆开，都是非常方便快速，省了很多麻烦。那就听我来告诉你耳机的收纳方式吧。桌上这个耳机是我平常自己在使用的耳机。那我们刚刚在片头所说的卷到成乱七八糟的一团这种问题，我已经很久都没有遇到了。因为我所使用的这个收纳方式真的很方便又快速。首先耳机有两端，一端是连接手机的部分，一端是听筒。那你用你的惯用手，不管左右手都行，拿着听筒的部分开始绕，缠绕个几圈之后，另一头我自己大概会预留个30公分，这样卷上来捏着，拿着另一个部分，刚刚你缠到这里，再拿另一条把刚刚这里给卷起来，一样绕个几圈，绕到最后我大概自己会留个10公分左右，这样再来把食指放上来，把你刚刚这卷的这一条卷过来，再捏着呢把食指抽出，刚刚预留的这一条呢从这个圈圈里面给它拉出来。那拉出来之后，它的线圈这里一端是连接手机的部分，一端是听筒的部分，记得从听筒这一条把它拉出来，稍微就好，不要太紧，这样就完成了我的收纳方式，很方便又很快速，而且也很美观。再来，如果要拆开的话，那更简单了，一手拿着你的听筒，一手拿着你的连接手机这个部分，轻轻一拉，很简单就弹开了，不会有缠绕啊，还是很麻烦的问题。记得把这个方法赶快学起来，再来把影片分享出去，让更多的朋友知道，原来耳机有这么方便的收纳方式，赶快分享。那影片分享、按赞、订阅这几个动作都记得要做。我是龙喜，拜拜。